首先，旋转环以固定风扇。确保风扇单子相对于背心朝下，以正确定位。接下来，插入插头后，往左或右转动90度以固定，防止插头脱落。使用背心上的环来固定电线。最后，将彩色插头插入电池，并将电池放入口袋。Aircraft， 日本第一的空调服。穿空调服击败炎热。